今天客户寄过来一台12年日产轩逸 JF015 CVT 变速箱，客户反馈行驶变速箱有异响。这款变速箱在我厂维修量都是数1数2的。我总结了这款变速箱的通病案例以及维修避坑指南，看完这条视频会对你有帮助。这款变速箱装配的车型有轩逸、骐达、阳光、蓝鸟等等。常见通病就是变速箱的阀体很容易磨损。电脑检测会报液压传感器开关闭或者 CVT 颤动等故障码，阀体磨损后就会泄压，压力不足就会导致炼钢夹不紧钢带，造成打滑加速无力。维修及时的话，翻读更换阀体就可以解决问题。如果不及时维修，就会导致链条和炼钢磨损，从而断链条之间不走车，这样就要解体变速箱大修了。所以说，这款变速箱出问题，越早维修越省钱。还有就是不要暴力驾驶，也很容易断链条。CVT 变速箱是给你平顺驾驶的，想暴力驾驶，你还是选择双离合比较好。变速箱已经分解完毕，我们看一下异响的原因在哪里。通过师傅细心的检查，发现是这个输入轴磨损导致，用手来转它都会发出异响。倒档鼓也老化了，下一步更换输入轴，倒档鼓就可以解决问题。